我们可以去看看我们的营地了。好了，那我们向营地出发。走吧。 Let's go。哎，咱们叫新什么村来着？甜心村。你村长。甜心，我甜心村村长，我要长这个样子。巧克力甜心，我们是甜心村村长。甜心村村长。走吧，上车吧。上车。吧。走。 我在风里想你，哇，多浪漫啊！我在风里想你。我在雨里等你，我在海里呼唤你。接上了呗，我在阳光下暴晒。那边有3只大狗，白色的。咱们家也有只狗，是吧？纸做的狗，大壮，你知道吗？那我画的呢？看门狗。一会儿我给你介绍一下大壮。好的，我还挺好奇你能整成啥样。好，到了，到喽。哇，阵仗有点大哎。这个是我们的看门狗大壮。哎呀，大壮你好。晚上可以遛狗吗？可以，有人每天要去遛狗，要跟他讲话。很有血性对啊。，很有血性。他看门的嘛，对吧？他得凶。姐，要不这任务交给你，我看你俩还挺合。可以，我每天撸狗。那我们来分房间吧。好啊。怎么分呢？这个分房咋分呢？抓阄，我们把房给写好，几号房几号房，一抓的什么？不是，那你男女怎么住啊？我觉得女孩子单间吧。单间。对。那我选那个绿的吧。我喜欢那个绿的，嗯。那我就红色吧。 OK。对对。我们4个研究一下呗。我先说，我打呼很大声，我先承认。那你住那个哥。那个最远。最远可以。看一眼呢？我可以前躺一下吗？可以。躺啊，这都咱自己地盘，你整那么客气呢？慢点。怎样啊？你不是运动男孩吗？咋进门都得跪下呢？不是，这没有长辈呀。怎么了？舒服吗？我感觉那个好一些。你再试一下那个。那这次不用跪了哦。别跪了啊！不用行此大礼。哇，哇，这个简直 OK 吗？哇，躺在水上的感觉是吗？这个可以 OK 啊我觉得这个行。哇，刚才岳哥说了，他会打呼，而且打呼很大声，对吧 ？OK。你打呼不？你看什么累到什么程度？不打。我通常会打呼的那个人。那我就不能跟你睡，被揍。我觉得我们仨猜拳吧，谁输了谁跟岳哥睡。来，不行的，好吧，来，石头剪刀布。你们俩谁输？